哇！你敢相信吗？现在抓个螃蟹都要这么拼了吗？修驴蹄子断大刀，钓鱼盘串水上漂。赶海少年刚子最近铁了心要抓一只巨型泥蟹吃，连最爱的龙虾都不要了。这不，骑着心爱的小摩托，带着大表哥来到了海滩。今天就抓螃蟹，不光要抓螃蟹，还要抓一只最大的螃蟹。这只螃蟹把自己伪装成了一头泥，他以为刚子看不见他。然而，可惜是只瘸腿儿蟹，一看就是刚跟别人打过架，怒气未消，厉害的很。刚子没相中他，老是在这待着。小水洼里趴着一条石鱼，不仔细看还真发现不了它。待在水坑里一动不动，还真他喵的像个石头。这玩意儿它有毒，还是不要招惹它了。又发现一只待在泥坑里装死的螃蟹，刚子从后面抓住，原来是只母蟹，不够大，还是让它在家等她男人回家吧。顺着泥坑往树林里走，哇哦，好多只大蝙蝠啊，太他喵的吓人！也不知道吸不吸血，还是赶快出去吧。转眼又发现一个水坑，坑口摆满了各种小贝壳，看样子这里的螃蟹生活还不错，也不知道够不够大个。刚子打算施展他的独门绝技，空手泥坑掏螃蟹，专业动作，千万不要模仿哦。很快就摸到螃蟹的腿了。说时迟，那时快，一只小螃蟹被抓了出来。怎么这么小呀？估计这些吃的都是公蟹带回来的。算了，还是放了。刚子掏蟹洞那是相当专业，堪称捉蟹界的扛把子。你看，这么深的蟹洞，又被他掏出来一只。咋又是一只独腿的蟹呢？还这么小，这肯定不能要啊！有人就要问了，刚子咋那喜欢掏蟹洞？难道不怕夹着手吗？这个问题很好回答，但凡是个男人，他对洞都有天生的探索欲望。刚子就是喜欢螃蟹，想夹又夹不住他的感觉。不过这个蟹洞刚子慢了一步，实在太深了，没能够到螃蟹。一只海龟悠哉悠哉的在那喝水，不管别人闲事，是乌龟们活得长久的不二秘诀。刚子远远的看到一只大泥蟹在他的洞口晒太阳，他打算以迅雷不及掩人耳盗人灵之势去逮住它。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。刚子这功夫肯定是练的，这只大泥蟹至少得5斤多吧？瞅瞅这两大铁钳，快跟胳膊一样粗了。刚子这回该满意了吧？满意不满意的不重要，螃蟹啥的也不重要。肚子上这只吸血虫可得赶紧摘掉，太可怕了！就在泥里这么一小会儿，可就吸上了。老铁们，闲着没事儿可别乱溜达，小心有虫，吸血的那是。这只螃蟹个头算不小，不过还是没能达到刚子的标准，没有个10斤8斤的螃蟹不能算。于是刚子又把螃蟹放回家了。少年真想说，太他妈的浪费了！你不要给少年，螃蟹先不要，咱接着往下看。这就是那个吸血虫咬的洞，应该是有毒。继续找螃蟹去。走在路上，大表哥捡到一只泥坑里装作泥的大泥蟹，依然是不能要。最后，刚子来到了一个水坑前面。刚子信誓旦旦地指着水坑对少年说：“这里面绝比是只巨蟹，最少10斤重的大泥蟹，我信你个鬼！你个糟老头子，坏得很！老铁们，你们相信吗？”不过刚子说了，要是没有10斤，他把坑里的水喝了。这都看到这里了，暂且信他一回。Don't do this at home, kids. Whatever you do. 还真别说，这一只螃蟹是很大，非常大，目测应该不止10斤。好吧，刚子成功的达到目的，那今天就吃它了。哎呀，我去，差点没夹住刚子的肾，赶紧去生火吧，直接把螃蟹往火堆里这么一扔。刚子这是真穷，咱不能整个锅吗？就这么一身灰的烧熟了吃，这螃蟹也特儿好看了点吧？真香！关注少年派，带你上山去打猎，下海捉鱼蟹，下期不见不散。